夏天到了，教你不用任何工具制作可乐冰沙。第一步，疯狂摇晃可乐；第二步，丢进冰箱。可乐冰沙，我在网上看到一个教程，不用任何工具，只要30秒，教你怎么制作可乐冰沙。首先疯狂摇晃，像这样充满气泡之后，放入冰箱里冷藏。慢慢开盖，放掉一点气，让可乐倒立摇几下，倒出来，一起来见证奇迹。哇，真的形成冰沙了！尝尝看。哇，太好吃了吧！